校长你好，我是陆德，今天要问你5个问题。第一个问题是，雨生国小的小朋友是怎么称呼你的呢？大部分就是叫校长，或者是比较小的孩子会做校长妈咪这样子。对，是。第二个问题是，你是怎么亲近雨生国小的小朋友呢？小孩子每个小孩子的那个特质不一样。那有的小朋友会很热情，那早上会想要抱一下，然后呢，或者是有些小孩子然后摸摸头。但是有一些小孩子是还会有起床气，他刚起床还没有睡得很饱，然后就不太理你的走进去。但是呢，在下课的时候再遇到他，他又变不一样了，他又活泼的，会很热情的过来跟校长打招呼。那通常就是不管小孩子当天的情况怎样，我都是主动的跟小朋友问，早安啊，谁谁谁早安。那因为雨生的孩子人很少，所以呢，校长有办法记得每一个孩子的名字。所以呢，我只要叫出他的名字，他就会很开心。所以大部分孩子都会跟家长还是蛮亲近的。请问校长，第3个问题是说，你对于教育的这个工作的想法是什么？先讲一下故事好了，就是其实很小的时候就会想要当校长，不对，你很小的时候是想要当老师，因为小孩子嘛，就是都会有一种崇拜那个老师的那个感觉哈。那因为我小时候，我的爸爸还有我的妈妈，他们都不会讲国语，我们家没有一本书。所以呢，我的所有的教育几乎都是进到学校才开始的，所以我进到学校才开始练习讲国语，才开始阅读，所以我的功课并不好。但是呢，我很会跳舞，我喜欢唱歌，然后我也很会画画，所以在学校经常有画画比赛呀、唱歌比赛呀，然后跳舞的时候，老师会把我排在最中间啊，所以基本上我的学习是开心的。所以我会觉得，这一个环境是很友善的，然后很好这样子，我就会很喜欢。那时候小时候就会觉得，以后我当老师，然后觉得可以陪着小孩朋友很好。到了国中的时候，国中就一直都在读书嘛，考试。那因为我的数学很好，可是因为国语的底子很差，所以以前的国中是会被打手心的，就是老师会希望你功课进步，所以就会打手心。然后因为数学好，所以就觉得这个是个聪明的小孩，但是他就不读书，所以他觉得打是有效的。但是他其实不知道我的底子真的是很差。但是因为老师会一直打，我会害怕，所以我就会去想办法让我的成绩来提升这样子。然后渐渐我就考上了师专，就是可以当老师这样子。所以这个是一个教育的因缘哈。我后头再想，我就会觉得说，其实孩子在小时候，你给他自信，给他鼓励，给他种下那个自信心的那个幼苗，其实他以后他就有朝一日他有机会，他就会往这一块去走。所以这个是后来慢慢为什么会当老师、当主任，后来当校长的一个从小种下的那个原因，这样子一个机缘是。第4个是说，请介绍雨生国小的特色是什么？雨生国小因为它是一个小学校，它我们现在小学部200多个，幼稚园100多个，合起来不到400个。那算在台北市来讲，算是小学校。那雨生国小的3边都很少住家，所以孩子都是来自各地的。好，那孩子来自各地的，家长的那个就不一样，他们想要孩子的学习的，应该是说他们的对孩子的期望是不一样的。那慢慢的去发展，其实雨生国小会是一个户外教育非常多的学校。好，那老师是非常温和、非常 nice， 所以我们那边的小朋友，就是其他学校如果适应不太好，小孩子其实也会来。然后呢，所以他就会变成是，有很多很棒的小孩子，因为这个爸爸妈妈很有理念，愿意把小孩子送来。然后也有很多是需要照顾、需要帮忙的孩子，他们因为觉得这个学校好，老师会认识每一个人，校长会认识每一个人，然后他们在这边得到很大的安全，所以呢，会有2种这样的学校。所以我们就从孩子的学生的特质去发展这样的特色，让孩子有很多元的活动，
很多的社团、很多的表演、很多的户外教育，所以孩子的学习是活泼的。哦，那我想学校主要的比较大的特色是这个样子。第5个问题是，宇升国小的小朋友的亮点是什么？跟刚刚那个问题其实是雷同的。那因为我觉得啦，就是小孩子他是一个就是教育的一个基础嘛。那我们就知道，如果孩子的身心稳定，他其实未来就有很多无限的可能，因为他的基础是很好的。所以宇升国小的孩子，因为在这个小校，然后因为很多家长是特别选择过来的，相对家庭教育也是很 OK 的。所以我觉得宇升孩子比较大的特点是很善良的，然后是温和的。学校没有那个很跋扈、很不受教的孩子哈，所以我觉得这一块是那种天真，然后开心学习的是宇升孩子的很大的一个特色。谢谢校长对我的访问。